重阳节当天念的特殊经文组合是否适用于平时？问，师父开示，重阳节当天可以念一个特殊的经文组合大悲咒三遍，如意宝轮王陀罗尼49遍，请问，是只能重阳节念一天吗？还是平时也可以随缘念诵几遍祈求，譬如工作和生意上的事呢？答，可以念，但是要专门祈求。